嘉威，李哥，大哥，你上来玩啦？你是来找我玩的吗？哦，不是，我是来找嘉威玩的。哎呀，你说你来找我就找我嘛，有什么不好意思的嘛？嘉威，他上来玩了，你怎么不跟我说？害得我都没有打扮。范冰冰啊，嗯，其实你打不打扮都一样的。倒也是，我打不打扮都这么好看。嘉威，来，这个给你。啊，鱼啊？对。李哥，你不要每次上来都带东西，家里还有很多菜呢。没事，这个反正又不是你们自己吃的，我也要吃，一起吃嘛。好吧，那我去给你们做鱼吧。嘉威，每次都你做饭，今天让表姐去做吧。帅哥，你看我涂了个口红好看吗？哦，挺好看的。表姐挺好看的。是吧？没事没事，我来做嘛。让他去做，让他去做。来，表姐，你去做饭吧。让嘉威去做吧，他做饭好吃一点。没事没事，我去做。其实表姐，嗯，你人长得这么好看，对不对？嗯，你这么好看的。对呀，又长得漂亮，如果你会做饭的话，那更完美了。我会做呀，我会做饭，我去做吧。真的吗？我去做吧，我会做的。真的？对，你等着吧。啊，哇，太棒了，李哥。还得是你。来，帅哥，吃鱼。嗯，好的，谢谢表姐。多吃一点。嗯，好。哎，嘉威，你也吃鱼呀、来，我给你加一个。谢谢李哥。嘉威不喜欢吃鱼的，嘉威喜欢喝汤是吧？嘉威，喝汤。对对对，我喜欢喝汤。那嘉威不吃的话，那我也不吃了。嘉威，嘉威喜欢吃小的是吧？嘉威。嘉威喜欢吃鱼的，喜欢吃小的。不，表姐说的是我喜欢吃小的，我让你哥吃嘛。来，嘉威，没事，你吃吧，来吃这个。啊，谢谢你哥。多吃点啊。你看什么呀？我看帅哥呀。你，快吃饭吧你。你是在关心我吗？快吃饭，快吃饭。好吧。嘉威，好吃吗？好吃，快吃呀，李哥。嗯，好的。嘉威，我吃饱了，你们慢慢吃啊。你怎么没多吃点，李哥？我已经吃了很多了。好，快，哎，李哥。嗯。这里。啊。就是这。嘉威，这，这。表姐还在这里，嗯，这样不好吧？不是李哥，你想啥呢？我说你这有颗米饭。哦，哎呦，这，哎呀，这样好，对对对，哎呦，不好意思，不好意思，哎呀，这个，你多吃一点吧。你不要笑了。嘉威啊，你以后不要什么活动你自己干呀。没事。你看，你表姐什么也不做，洗衣做饭干农活都是你自己在做。哦，我以后会让她做的。对呀，她都长这么大了，你也让她给你分担一下。对啊，李哥，嗯，你为什么每次都给我买鱼上来呀、啊？你还不知道为什么吗？为什么？因为我想把鱼先留给你。啊？真的吗？就是你，我希望五十年以后，你还能在我左右。
和你坐在摇椅里感受那夕阳的温柔。佳薇，佳薇，李哥，你终于上来了。哎，什么叫我终于上来了？你该不会是一直盼着我来吧？对，哎，你都那么多天没有上来了，怎么了？想我了？李哥，对了，嗯，我昨天晚上做了一个噩梦。什么噩梦呀？你在梦里对我说，你以后再也不来找我了。我以为是什么噩梦呢，这也算噩梦吗？我不管，你不会真的以后再也不来找我玩了吧？我这几天公司里面有点事，所以就没来找你玩了。好吧好吧，那你得答应我，以后公司里没事就要来找我啊。嗯，好的。哎，不行，得拉钩。拉钩干嘛呀？我不相信你，快点。拉钩拉钩拉钩，一百年不许变，盖章盖章。我不管啊，以后你有时间就必须来找我玩。答应你啊。快过来坐一下吧。嗯，好。我就怕我天天来你就嫌弃我，所以我就没来的。你说什么呢？我巴不得你天天来呢。真的？对呀。那我一直来你不会烦我吧？怎么可能会烦你，要烦也是你先烦我吧。我怎么可能烦你呢？坐一会儿，坐一会儿。嗯，好，谢谢。佳薇，几天不见，你怎么长得这么漂亮呀？越来越漂亮了。真的假的？你不会是在逗我玩吧？真的。那几天不见，你是去找别的小姐姐了吗？没有。哎，你怎么这样想我呢？我生气了。我都还没有生气。哎，佳薇。哎，你为什么一直盼着我来呀？你该不会是喜欢？哎呀，李哥。哎，你这是干嘛呀？我剥玉米粒呢，准备拿来喂猪。喂猪啊？嗯。那你这个可以拿来喂我吗？你李哥，你也想当猪吗？对啊，我可以当你的小猪。只要你天天喂我，我就愿意。我愿意天天喂你，但是你不需要当小猪呀。我还头一回听有人说自己愿意当猪。你拿这个干嘛呀？摘辣椒，回来给你炒腊肉。哇，那我今天有口福了。走吧。好。李哥，嗯，你为什么对我们这边的人都那么好？因为我觉得吧，你们这边的人心底善良、懂事，因为你们也对我好呀，所以很淳朴。你们这边的人，我就想和你们做朋友。做朋友，那你就没有想过要娶一个这边的媳妇儿吗？想过呀，但是看不上我吧。怎么可能，我就看得上啊。嗯，没事没事，我说是朋友的那种啊。哎，佳薇，嗯，你们这边的结婚彩礼要多少钱呀？我们这边的彩礼不一样，有些十几万、二十几万、三十几万都有。哦。可是李哥，我觉得你人这么好，结婚应该不需要彩礼吧？我结婚为什么就不需要彩礼呀？
因为我觉得你值得呀，而且两个人互相喜欢，彩礼就不是问题呀，就不用给了。嗯，对呀。哎，那姐薇啊，嗯，那我请你要不要彩礼呀？你哥，嗯，别说了。怎么了？害羞了？我脸都红了。